刚来海边就发现一个小摩耶罗在这儿啊，诶，呵呵，诶，嘿嘿，收着它带走。这俩干嘛的小螃蟹啊？干嘛的在这儿？哇，这俩臭不要脸的啊！哇，这个不敢动啊，不敢动，不敢动。这是啥玩意儿在这儿？嘿嘿嘿，挺好玩的，跟胡子一样啊！带走。哇，这个石头上长满了这什么玩意儿？是啊？哎，呵，好奇怪这玩意儿啊！能不能吃这个？放了吧，这个不要。哇，这里发现一个蓝色的派大星，看没看着？嘿嘿，真好看，得给它带走。正在直播，速来我直播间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哇，老铁们快看，发现这是条八爪鱼，回家给它爆头。哇，漂亮！这个咱就收。哇，快看，漂亮大蛤蜊！哇塞，个头老大了，收！哇，老铁们快看，发现一只白玉珊瑚，哇，漂亮不？嘿嘿，喜欢点双击的就送给你了。哇，快看，发现一只梭子蟹，搁浅了。哎呦，这个家伙带劲儿！哎呀妈嘞，还是个抹蟹，漂亮！嘿嘿，收！嘿嘿，小伙伴们，赶海喽！速进直播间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嘿嘿，又来海边了啊！小可爱们，快上车，马上赶海喽 ！Go go！ 哎，你俩藏在这儿，以为我看不着你们？收了啊，一个 double kill 带走。这也太好看了，这啥玩意儿？这个是小海葵啊，太好了，收了它带走。又来一个派大星啊，嘿嘿呀，嘿，收了它。嘿嘿，这个鱼被搁浅了，这是啊？哦，好可怜，这个鱼什么鱼这是？长得也太丑了，嫌弃不要。这里发现个皮皮虾在这儿，嘿，哇，带走。哎，这里发现一小窝啊，一家4口全部带走，嘿嘿，收了啊。小派大星是紫色的啊，哇，捡了30分钟啊，捡了好多，正在直播，速来我直播间哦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当你们去市场购买猫眼螺的时候，一定要仔细看老板带不带你身边。这个猫眼螺里面的水分是特别的多，就像这个猫眼螺一样，一斤螺有7两水，看没有？我的个妈嘞，好多的水啊！进来的小哥哥小姐姐，如果你感觉学到知识了，麻烦留下个双击和关注，看我直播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海边赶海，这是个小洞啊，皮皮虾洞在这儿啊。哎呀，出来吧，小皮皮虾！我估计你的太小了，这个哈，小的就放了吧，这个放了。这种有石头的地方一定要搜索一下啊！没有，在这儿，哇塞，漂亮吧？这个大，收了。这个地方肯定也有收获的啊，看一下。一条小鱼儿，放了吧，太小了。好像又发现个洞在这儿啊，看，哇，要给它抠出来。小皮皮虾，给它弄点水哈，嘿，出来，小家伙呀，嘿嘿就不出来了，气死我了！你看不出来，哎呦，这小子就是走不出来，哎，出来了，哇，不小了，收了，又是个皮皮虾洞在这儿哈，嘿嘿，好多皮皮虾啊，小子，哎呀！我是你二大爷！哎，这个也比较小哈，在这儿，这个放了吧，算了，放了吧，回去吧。这个也是皮皮虾洞，在这儿，哎呀，在这儿，哇，这个能不能出来一下？来个大的吧，完了，又没戏了，这是。哇，这个大，看这个大，哎，又回去了，哎呦呀！你怎么又回去了？哎呀，在这掏出来了，这个大吧？这个漂亮，这个也是啊，在这儿。我去，这个还被它盖住了，盖着也能出来吧？出来，水不多就是不好出呀。来了，还可以，收。这里又来一个，在这儿，看，哎呦，浮动在这儿。哎呀，我去，出来，嘿嘿，小家伙过来了啊，真可爱，收，
这里还有个海星啊，给他带走了，正在直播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一来海边就有新发现了，4个水拍大星收，这个带走，全部收了，真好。这里又发现2个小可爱啊，这个小螃蟹叫天人妮，看看真可爱啊，快跑吧，放了你啊。这里又发现一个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小毛毛虫哈，也叫小海参，必须给它带走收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在这？你看，你怎么长那么丑啊？嘿，说你不高兴了，呵呵，看一下啊，太丑了，这个嫌弃，嘿嘿，收了它。哇，这个毛杆还挺大的啊，必须带走，正在赶海直播。嘿嘿，滑蛋蟹卧沙吧，还真可爱啊！哇，这又是什么玩意儿？嘿，你好吗 ？Good afternoon，这上面这什么东西是？哇、哈哈，这活着吗？有点像小虫子啊，是不是什么虾呀？有没有知道的？正在赶海直播，还在动，嘿嘿，正在直播，速来观看哦！拜拜，挂了啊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开始卧沙吧，嘿嘿，卧的还挺快的，小伙子。你要藏着好，我就放了你呀，藏真好啊，放了吧。啊，这里又发现一个小海螺在这儿，收了啊，带走。哎，跑的还挺快的，嘿，你跑什么跑？哎呦，这小子跑的太快了啊！嘿嘿，2个派大星全部带走，收了，真好啊！哇，这也太好看了啊，真好呀！过来，小皮皮虾，过来，嘿嘿，过来了啊！这个真可爱。这里又发现一个啊，嘿，睡觉的在这儿，小暴脾气啊，收了它。哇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正在直播，速来观看。啊，这里好像又发现一个大货在这儿啊！哦，我去，你这大老妹儿出来！也还收了，带走，漂亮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今天我又来灌萨马蟹了。最近这萨马蟹啊也太猖狂了，就是啤酒、饮料、矿泉水都被灌出来。今天呢，我用我82年的青岛啤酒来灌上萨马蟹。青岛不倒我不倒，雪花不飘我不飘。记得双击关注，看我直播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